带你追查事件真相，掌握证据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持续锁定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文。节目一开始来介绍今天的特别来宾，首先是前立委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前驻纽大使谢文吉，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海军舰长吕礼士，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看到现在美伊开战哦，虽然似乎这个战火稍稍缓平哦，但是要告诉大家，这场战争还没结束哦。好，我们先看到的就是以军啊，他们说打击了伊朗一个水下研究的设施哦，因为看到以色列哦，对于伊朗还是没有松手哦。好，以色列的国防军说啊，以国的空军在情报部门的配合之下，对伊朗的伊斯法罕地区多处的军事工业目标实施了打击，其中一处就是水下的研究设施。好，那当然也补充说啊，目前已经攻击到位于这个德黑兰伊朗国防部辖下的这个2个海军巡弋飞弹的生产设施，那更在里海这边攻击了数艘伊朗海军的船舰，那也包含配备有反舰飞弹的船舰。好，所以呢，他现在有在针对里海嘛，那我们看到以色列是再次对伊朗国内的多个目标来发起打击，那甚至还轰炸伊朗跟俄罗斯间的走私武器港口。好，所以他的目标现在转移有针对伊朗之外，还针对到了俄罗斯。那当然这件事情也让这个克里姆林宫非常的不满他们是直接谴责以色列的行为，还警告以色列不要扩大战争的规模所以你也可以看到以色列现在不只是面对伊朗它似乎还在挑衅当中好，那西方的情资则是揭露美国跟以色列开打，俄罗斯其实就开始运送无人机到伊朗。那除了无人机之外，还有粮食跟药品。好，那当然这个不言可喻嘛，有这样的报道就是要说伊朗的背后有俄罗斯的支持。那消息人士还透露说俄罗斯跟伊朗关系密切，已经提供伊朗重要的支援，包含是卫星影像、目标的资料，还有情报支援。我们之前也曾经讨论过嘛，过去伊朗这个打击的这个精准度都没有这么准，但是在这一次蛮准的大家一直在讨论会不会就是中国或是俄罗斯有一些支援。那目前在这个报道里头有看到卫星影像。好，那克宫的发言人怎么说呢？他说现在有很多的假新闻四处流传，只有一件事情是真的就是我们会继续的跟伊朗领导阶层来对话。好，那不管以色列对伊朗的这个打击之外，伊朗这边当然也不是吃素的然后现在也看起来像是这2个国家在互打。好，他们对以色列这边也进行了报复。好，这是真实承诺4的第81波的行动。好，这一次的行动当中呢，革命卫队动用的是伊马德、吉亚姆，还有霍拉姆沙赫尔4以及加德尔等精确制导导弹。好，打击的就包含的是海法、迪莫大还有特拉维夫在内以色列70多处的目标。好，相关的画面也有在这个网络上释出，我们也同步播给大家看。好，那当然也看到现在有这个叫大卫弹弓的拦截失手。伊朗的飞弹说击中了以色列南部城市有好多人受伤。我们来看伊朗的弹道飞弹击中的就是以色列南部城市，那甚至还造成了是将近200人受伤。现在以色列军队有证实说他们的防空系统在拦截的过程当中没有办法成功的击落来袭的飞弹，好，所以导致了人口稠密区遭受到直接的打击。好，那这就是这个伊朗的弹道飞弹击中以色列南部的相关画面。好，那伊朗的飞弹也穿透了以色列的防空网所以现在大家又是在质疑铁穹你的可靠性到底在哪？好，多次的打击引发了外界质疑以色列最先进的铁穹系统的可靠性。好，还有以国是否已经面临了拦截弹短缺？好的，当然因为以色列人一直相信他们的铁穹是天下无敌结果怎么会处处都有问题呢？甚至还拦截不到伊朗的飞弹。好，那当然前以国的资深官员说以国的防御系统没有办法承受3000到5000枚飞弹的饱和攻击，那伊朗飞弹可能在1年之内会超越这个数量。那以军的发言人则是回应说战事开打23天来拦截成功率大概是92%蛮高的。
没有任何系统啊能够达到100%啦哈，但是也拒绝详述为什么这一次拦截失败的原因。好，意思就是伊朗这一次穿透以色列防空网是那8%，就这么巧，也这么厉害哈。好，那当然以色列破坏了美伊谈判嘛，我们现在看到伊朗的外长有特别的喊说啊，就是以色列把美国推向冲突。好，那这个呢，阿拉奇就说啊，当前的战争既不是伊朗的战争，也不是美国的战争，其实就是以色列把美国推向了冲突。好，那当然现在这个川普抛出的15点和平协议，已经透过了巴基斯坦交给伊朗了嘛。好，那以色列这边则是有一个蛮直白的评价那这是以色列经济部长巴卡说啊，对于外传川普向伊朗提出的15点框架提案，那他则是形容这个是美好的纸上大饼。好，说如果要实施必须要搭配保障措施。所以你可以看到以色列真的是有点在后面扯美国的后腿好，那美国跟以色列的战略裂痕好像真的渐渐浮现了，因为现在 BBC 说啊，好像纳坦雅胡是不想谈判的但是川普现在是希望有一个谈判的方式来寻求终战。好，他说美国跟以色列在战略目标上面已经逐渐出现了分歧。好，以色列的总理纳坦雅胡呢，倾向是持续作战，那与寻求谈判的川普方向是形成了一个对比。好，所以我们都一直在谈嘛，以色列看起来目前持续的攻打伊朗，当然有他们的步骤跟他们想要的目标。但是美国现在对于荷姆兹海峡是比较在意的，好，所以两方的目标不一样之下呢，那现在到底这场战事会用一个什么样子的方式做终结？美国其实要先跟以色列好好的谈谈才能。好，我们先问季大使怎么看？其实俄罗斯这场战争对俄罗斯来讲是攸关俄罗斯重要利益，不是核心利益，可是重要利益。为什么？你要看这个地缘政治所以为什么要地缘政治？就是地理位置的问题。所有的政治都跟地理位置有关，国际政治都要讲地缘政治，你要看它的地理。因为里海，俄罗斯跟伊朗是互通的那可以是沟通的桥梁，也可以是攻击的管道。所以再加上这个伊朗在高加索地区。高加索地区是俄罗斯南部边界里面相当敏感的一块布，也很难治理的一块。那所以呢，很多俄罗斯从苏联刚独立的时候，主要战争都发生在高加索地区，包括乔治亚还有车臣这些都打在那个地方，所以那个地方对俄罗斯来讲是一个蛮头痛的地区。那有一个对俄罗斯在过去比较有利的就是伊朗是跟西方对着干的，也就是一个反西方的伊朗，把西方的力量把它排除在伊朗的这个境外的时候西方的力量就没有办法直接跟俄罗斯的南部的边界、里海周边以及高加索地区直接接壤。所以呢，伊朗的存在某种程度上就有点像白俄罗斯跟乌克兰的存在一样，他不要跟他的敌对国直接会接壤。所以你如果说我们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们因为现在新闻不可信现在的西方媒体新闻10个有9个我都不信，我认为都是别有用心，不是假的就是别有用心。然后呢，他们这些军事行动这些理由我们要自己判断，从我们对国际政治、对地理、历史各方面去判断。所以我认为俄罗斯不会让伊朗这个目前的政权垮台的。也是伊朗今天能够打得很有底气的，我觉得是很重要一个原因。那这些武器有没有透过里海？那以色列是这样认为对不对？那俄罗斯就做了，他也不会承认。对，可是俄罗斯会不会支持伊朗这个政权去抵抗以色列，尤其美国把他这个政权推翻，甚至把伊朗西方化？俄罗斯绝对不会接受。所以这个是这场战争结构就是这样如此。所以才会有西方媒体不每天在那边猜。对，因为伊朗对俄罗斯的整个南部边疆来讲的话，整个欧洲整个南部高加索地区甚至中亚地区基本上
有非常，我说是不是核心利益是重要是重要利益啊，所以这个我觉得他们这个推弹哈，那现在以军去打这个哈，那他也是这样子的看法，他才会去做这样攻击的。那现在就变成就是说，接下来就变成以色列会不会在美国停战后继续动手？我认为不可能。为什么？以色列今天用的武器啊 ，F-35是它的主力，对不对？那远程的攻击武器，好，你比如说哈，你今天的战斧巡弋飞弹啊，以色列也有自己，可是量够不够？战斧巡弋飞弹也是一个远程精准打击武器，这也是美国的。对，你要高空防卫，现在以色列的防卫高空防卫哈，主要靠萨德飞弹，要靠美国。你如果说你执意要继续打的话，你这3样武器都会出问题，你这3样的武器都会问题。所以我认为就是说，以色列会加紧打，可是如果美国跟这个伊朗停火以后啊，我觉得以色列大概不会继续再打，你觉得他会收手？美国也不会让他继续打。好，因为有关于这个战场的一些讯息，我们先问这个舰长怎么看？自己说有的武器啊，最好要有。那如果没有，想要用这个方式来威慑的话，可能都会适得其反。我们在1个礼拜之前啊，我们看到的这是伊朗告诉大家的，它有这种水下的无人载具。那这个无人载具呢，它的说法是它具有 AI 的一个处理，然后它是一种类似智慧水雷的一种装备啊。那所以我们就看到了以色列很快就去把这一个水下研究所给你找出来，然后找出来之后呢，第一波就攻击。那为什么？因为也就是说，它不会让你继续下去。这也就是说，我们拿一个不存在的武器，或者是你现在还没有完成测试的武器，作为威慑的手段，问题就在这里。那至于说，有关于铁穹的问题啊，大家看的太多的都是铁穹拿来拦截这一个加萨走廊的这一个火箭弹。可是呢，铁穹从一开始的研究它就不是为了拦截弹道飞弹，可是现在大家都拿它来认为它可以拦截弹道飞弹，这个其实是错的。那我们看到最低层的这个是铁穹70公里，为什么它只有70公里？就是我刚刚讲的，除了火箭弹之外，它还可以对于迫击炮以及榴弹、无人机进行拦截。那接下来呢？大卫投石，那其实大卫投石呢，它的拦截的距离大概在300公里左右。可是这个300公里，他们当初的设计也就是为了拦截弹道飞弹。可是这个弹道飞弹是短程的，真正长程的，他们靠的是箭式2型跟箭式3型，那它可以到达1000以及2000公里，其实超过100公里就已经到达太空了。这个拦截是如此的，那为什么现在一直打不准呢？那或者是根本没办法打？这个大家不要抱怨这个飞弹不行啊，飞弹要打出去之前，眼睛要先看得到。那也就是说，我们看到啊，在之前我们这里画的一个圈一个圈一个圈的，全部不是这一种长程预警雷达，就是萨德雷达。那如果说这一个圈一个圈通通都已经被那个摧毁之后，从伊朗的境内发射弹道飞弹，其实你的等到了你的以色列的上空的时候，你的预警是很晚的。所以我们讲到说，之前有人讲说，一鸣放了警报之后，其实10秒甚至12秒就引爆了。而且大家不要认为伊朗它没有太空的那个能力，其实有。我们这边看到的就是川普。他在上一任的时候，其实这个时候伊朗他的发射台的火箭在发射台上爆炸，结果呢，川普立刻写一封 Twitter， 那时候还叫 Twitter 啊，他说不关我的事啊，这个跟美国一点关系都没有。然后他到底发射了什么？它其实现在已经发射，这叫做海牙姆的卫星，而且这个卫星已经实际在用了，连美国乔治亚州的核电厂都看得一清二楚。所以为什么伊朗可以打得那么准，然后以色列没有还手之地的原因就在这里。好，我们接着要问邱毅委员怎么看？
川普现在一定非常非常的后悔，为什么会介入这一场中东的战争？所以他表面上嘴巴讲的，他把责任推给了他的大女婿库斯纳，把责任推给了美国的战争部的部长赫格塞斯，但是他心里头他一定最怪一个人，因为那个人把整个战争的未来的形势给误导了。那个人就是以色列的总理纳塔雅胡。纳塔雅胡已经把他个人的政治利益摆在以色列的国家利益之上，那更不要谈说以色列人民的利益了。因为如果今天的战争一停止，那纳塔雅胡的他的贪污罪就会让他把他送进牢里面，而且一关至少得关10几年的时间。所以在他的私心作祟下，他希望这个战争继续打下去，那暂时内阁永远存在，他就可以继续保住他现在拥有的权利跟利益。其实就以色列来讲，以色列现在它的整个号称全世界最好的排第1的防空系统已经出现了严重的破洞。刚才小舰长说到了，就铁穹来讲，基本上他连黎巴嫩真主党的火箭弹，它的拦截率都很低了，那更不要谈往上的大卫投石、剑2、剑3，美国的爱国者导弹系统，现在基本上拦截率都很低。在这种情况之下，整个以色列，它其实它的防空系统，它已经不是传言里面的那么样的神奇。好，那现在就川普来讲，川普是一个既爱面子又爱里子的人，尤其现在美国正要进行中期选举，他不能够认输啊，他不能够承认自己的错误啊，所以他现在提出了一个比较严苛的15点的和平协议的要点，而这15点基本上伊朗是不可能接受的。那伊朗也提出了5个条件，而现在整个川普的内阁里面，大家的意见也不一样啊。好久没有露面的副总统范斯，他其实是反对打这场战争的，但是范斯现在必须作为跟伊朗谈判的首席，然后依附着川普的，配合川普拍马屁的这个卢比欧，现在是协助范斯，另外还有赫格塞斯，即将在巴基斯坦就要进行所谓的谈判。但是你如果要谈判，那就让伊朗感觉到诚意。如果你一边谈判，你一边动武，你一边炸伊朗，你一边打黎巴嫩真主党，而且在过程里面，美国在调兵遣将啊。没错没错，所以现在这种情况之下，很自然的让伊朗觉得你的谈判就是个假谈判，对，你是要争夺岛，因此为了打通霍尔木兹海峡。所以伊朗觉得其实美国跟以色列是在骗他们的哈。我们等一下会继续讨论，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观众朋友们，刚刚看到是以色列攻击伊朗，伊朗也回复报复了以色列。好，但是伊朗的目标也不是只有以色列，还包含的是美军哈。那我们现在看到一个画面啊，是 F-18战机，伊朗宣称他们击落了哈，但是美军否认哦，说这是假消息。我们看伊朗革命卫队他说啊，是在这个防空系统当天下午精准的击中了一架美国 F-18的战斗机。好，这画面也已经出现了。好，说坠落在印度洋。好，这是第4次成功拦截美国跟以色列的战机，好，这是革命卫队宣称的。好，但是美国啊，马上也跳出来说，不是哦，不是这样子哦，这个是假消息。好，这是美国中央司令部驳斥，说是不实消息。好，但是我们也看到了画面嘛，所以就引发了蛮多的讨论。那现在呢？
伊朗的军方消息人士有特别喊话警告说啊，如果敌方试图在伊朗岛屿或是其他的领土上面采取地面行动，或是透过波斯湾在阿曼湾的海上活动来增加伊朗防御成本的话，伊朗就会开启其他战线来作为回应。好，在跟谁喊话呢？其实不言可喻啦，因为大家都有感觉到某一个国家就是想要采取地面的行动。好，那伊朗这边的伊斯兰的议长他也有特别讲说啊，情报显示敌对势力在某个地区国家的支持之下正准备发起一场占领伊朗岛屿的行动，还说如果他们胆敢采取任何行动，我们会毫不保留的对这个地区的国家所有的重要基础设施来进行猛烈的攻击。好，那除了这个伊斯兰的这个议会议长之外，伊朗的外交部长也是呛瞎啊，说美国人不是说要无条件投降吗？那现在为什么又要开始谈判？他们现在谈判恰恰就是承认失败。好，目前我们的政策还是持续抵抗。他说他们没有意要谈判。好，所以呢，这整件事情好像变成一个罗生门因为我们也听到了川普有说他们想谈判啊，怎么现在伊朗这边的人又说不想谈判呢？本来不是说要找这个范斯吗？要来做协调。好，那也看到川普啊，他说不是啦伊朗很想谈，只是不敢说出来。他说伊朗急于达成协议以结束这场持续将近1个月的交战状态。他们非常想达成协议，只是不敢说出来。但是伊朗官员呢，则是噗嗤一下说啊，川普你耍了我们2次不够，还要第3次啊他说啊，伊朗官员已经告诉正在尝试调解美伊谈判的国家，说他们已经被川普骗2次了不想再被愚弄。那川普提出的和平谈判提议是一个诡计。所以啊，美国跟伊朗实在是彼此互不信任啊，没有信任基础之下这个谈恐怕也没办法谈。好，那当然，川普现在喊谈判，伊朗也不配合。半岛电视台的这个分析人士就警告，现在伊朗有新的底线，因为他们自认谈判的地位比开战前是更加强势，甚至可能会提出美国跟波湾国家无法同意让步的要求，也就是他们认为德黑兰踩稳了一个新底线，更有底气了。好，那白宫的新闻秘书李威特则说，如果伊朗没有办法正视当前的局势，那没有办法了解他们已经在军事上遭遇挫败，川普就会确保他们面临前所未有的猛烈打击。这不是虚张声势他已经准备好发动地狱式打击了。好，所以大家就想说啊，这个李威特好像话中带话，那这个地域性打击是不是就是所谓的82空降师呢？好，有人说啊，82空降师在接到命令后的18小时之内就可以部署到全球的任何一个角落。好，这波的派遣包含是师长泰格特迈尔少将，还有他的参谋团队。好，目前担任极硬部队的旅级战斗队。好，那当然说有希望要派这82的空降师有2000名的精兵要到中东。好，来掌握伊朗的经济命脉。那现在就有分析，这个军事分析说啊，如果随着82的空降师部署到伊朗，美军严阵以待，防范打了就跑的游击战因为如果伊朗的精锐部队跟其代理部队在这个地区采取的如果是一个游击式的袭击，就可能会大幅增加美军的伤亡。好，那第82这个步兵师规模太小，根本不足以来对伊朗造成重大伤害，但它的规模足以使其容易受到伊朗的打击，所以呢就会变成有美军伤亡。好，一旦有美军伤亡，川普就会面临国内的压力。好，这对于川普来说其实不一定是好的所以当然要做这个82的空降师要到中东地区当然在他们国内的军事也是一直讨论来讨论去也是没有一个定见，所以才会拖这么久。好，我们一样看到了 F-18战机，伊朗这边宣称已经击落了。我们先问介大使。对，这个现在很难一下查证美国不承认的话，他有很多办法。是啊，这个战场的状况，大家消息就是欺敌，消息就是作战的一个部分。这些讯息，我都让对方知道你打仗有什么效果的话，那对方就很清楚你的战场情况。就让你战场情况搞不清楚。对，有也说没有，没有搞不好说有，所以就变成真真实实真真假假，虚虚实实。不过现在这一阵子，我觉得这些报道更混乱
越让我们对战场的真实情况越来越被误导到这个发消息的一方想要达成的，它是一种带引式的，它是一种怎么样？它是一种这种所谓的是一种政治宣传式的报道，包括美国的大媒体，尤其美国重要媒体那个评论员的文章，我老天啊，那根本就是作战员的一部分，他们也在打仗，他们也在打仗。所以呢，战争的时候，我觉得就需要我们自己用我们的常识来判断，专业来判断，然后对比来判断哈。所以这部分我们真的很难说到底打下来还是没打下来啊。那不过现在的这个状况，我们用判断的来讲的话，到底谁要谈，对不对？到底谁要谈？伊朗从来没有说他要谈，伊朗都是被动的，对，伊朗就是他们这个新的这个最高领袖出来就打到底，不计代价的打，大概立场没变过，要谈的都是美方，然后呢，川普要谈的都是跟谁有关？都是跟2件事，第一个跟荷姆斯海峡造成油价上涨有关的时候，川普就要谈了；另外一个就是战争可能要扩大的时候，这个时候谁要谈？有4个国家，一个国家叫沙特，一个国家叫土耳其，一个国家叫埃及，再加上沙特的最军事的同盟叫巴基斯坦。所以巴基斯坦出来的话，就代表沙特的意思。巴基斯坦距离还远了所以这些就变成出来主动要谈的国家，就是这些国家。那所以就变成就是说，这里面再加上川普自己很容易露馅，因为川普第一次讲说，我们已经找不到目标打了，我打了5000多个目标，真的找不出目标了。那时候所有的媒体都在写说，川普准备要和谈。这个是他只给自己画了一个台阶，就是说没目标可打了。那最近他又准备讲了2点了，都是把他的意图展现出来。我认为第一个，他说伊朗已经政权转换成功，你相不相信？他说那个第一批的政权已经被我干掉48个，第2批上来又被我干掉了好多，所以现在这一批已经不是原来的政权，所以已经实质政权转换。讲这话是什么意思？他要下台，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出来，要谈判的就是川普，还有海湾国家。对，从他讲的话语知道他是想下车了哈。邱毅委员，川普基本上没有办法让伊朗信任他，因为川普所谓的谈判，他提出了15点的和平协议的内容，根本伊朗没有办法接受，再加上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川普要搞的其实就是边打边谈的缓兵之计嘛。他的2栖攻击舰大概要这个月的月底才会到定点，而他所调的空降82师的一个精锐旅2000人，现在也必须要等待一段时间才完全部署完毕。还有2个海军陆战队的编队准备要来。所谓的川普口中的地面作战，不是真的搞地面作战，就是把波斯湾北部的哈尔克岛把它夺岛。可是问题是，你夺了岛又怎么样呢？你即使顺利的把哈尔克岛给夺了，哈尔克岛20平方公里，它是易攻难守。在这种情况下，你的82空降师的精锐旅上去，海军陆战队上去，你可能被伊朗的军队围歼，进行反包围，把你的上面的美军当成肉靶子来打。你想想看，如果美国从1917年就成立了空降82师，有这么优良的传统，这么卓越战机的一个精锐旅2000人，在哈尔克岛上面被围歼，你川普的脸还怎么样对美国人民做交代啊？那中期选举就不要选了。这是川普基本上他要骗人，可是骗人的技巧我认为太差了。大家都知道这个和谈这个谈判是假的嘛。刚才大使说的很对，
真的想要和谈的人，是希望赶快让中东的战场回到和平阶段，不要让大家都成为受害者。沙特就其中最重要的，而沙特跟巴基斯坦签有共同防御条约，所以最后由巴基斯坦出面，那么准备在巴基斯坦进行美伊之间的一个和谈。但是我对这个和谈的结果，它的运作我非常的悲观，我认为双方没有互信，根本就谈不成。好，乌俄都谈不成了，我也认为谈不成哦，舰长。我们来看啊，现在对于美军来讲，它的精锐到底损失了多少？那我们现在这边看到的黑色的呢，也就是基本上来讲是被击伤，红色是被击毁的。那这一个有关于 F-15这个部分，那是科威特打下来的。那接下来我们看到说，有关于这个12架的这个 MQ-9的这个死神无人机，所以也被那个完全的击毁了，所以大家不要认为 MQ-9所向无敌呀。那另外还有一个所向无敌、地表最强的这个逆中战机 F-35也是被打下来了。那我们现在来看到，刚刚那个邱毅老师跟那个我们主持人都谈到啊，不可能谈判不可能。为什么？因为谈判呢，大家要想清楚，谈判不是输跟赢的问题。所以舰长也觉得不可能，不可能。因为谈判呢，它其实是讨论出一个双方都可以接受的一个替代方案。那也就是当我们在讨论谈判的过程当中的时候，你什么时候走进这个 ZOPA， 也就是卖家可以接受的范围，买家也可以接受范围，在这个里面开始讨价还价。可是现在这个区间根本没有形成，现在也就是各说各话。那而且呢，这一个伊朗提的这一个有关于停战的条件，那你川普就专门用他的条件应对出来，也就是例如说他说伊朗说他要变成一个正常的国家。什么叫正常的国家？它可以这个进行铀的浓缩，它可以研发弹道飞弹。但是川普说，你5年之内你不可以研发，5年之内你不可以你不可以再继续进行浓缩铀的一个提炼。那不是对着干吗？所以我就讲说这个根本不可能。那至于我们刚刚讲到哈尔克岛的部分呢，但其实呢，我们从这张图看得非常清楚，而且我们看看它这一个图的周边的国家，这也就是科威特、伊拉克以及沙烏地阿拉伯，也就是其实要攻下来不难，但是呢，你要怎么守？大家不要认为伊朗不会攻击哈尔克岛，你的82空降师一上去之后，我们通通都退出，之后，反正你也是要破坏我的这一个吃饭的工具，那大家玉石俱焚。我就把这个基地这一个全部的储油的设备以及那个海陆的运输的这个港部全部炸烂，那82空降师那就风光大葬啊。好，所以我们大家之前讨论过嘛，你就算夺了这个岛，赫姆兹海峡问题还是没解决啊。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伊朗除了是用一些这个攻击式的方式来进行威胁之外其实他现在还呛瞎一件事情，我们带大家来看他警告美国说我要搜捕从中东地区基地内逃亡的美军。伊朗的武装部队中央司令部的发言人说鉴于中东地区内所有的美军基地都被摧毁了，那部分的美军指挥官跟士兵已经离开基地，在外部地点藏匿，所以目前伊朗武装力量正在展开搜捕好，那就是范围更加扩大，甚至现在是以人为目标。好，那伊朗官媒也表示已经拒绝了美国的提议，停战的条件必须要承认伊朗对赫姆兹海权拥有的主权。好，所以我们看到伊朗政府拒绝美国提议了嘛。好，那德黑兰当局也对停战开出了5个条件。那其中一个就是我们现在全世界最关注的赫姆兹海峡，那它就是要国际承认伊朗控制赫姆兹海峡，对赫
赫姆兹海峡拥有主权。好，那当然现在伊朗的议会议长说正密切的观测美军的动向。那他就说啊，特别是部队部署的情况那他也说不要试探我们保卫国家的决心，也在警告美国啦。那川普现在增派了7000兵力要到中东，那也是防对伊朗的谈判破局。那《经济学人》杂志就有报道说啊，现在五角大厦打通赫姆兹海峡的计划其实有3个阶段。那第一个就是先清剿伊朗周边的战力，包含快艇、飞弹、无人机跟水雷，主要就是以空中打击。那后续不排除投入地面部队。然后接着就是扫除海峡内的水雷，那最后呢，就是伊朗战力显著削弱的时候，由美军护航游船来进出这个赫姆兹海峡。那柳时也指出说啊，即使美军护航游轮但是啊，最担心就是只要有一次攻击，其实就足以重挫市场的信心，所以可见市场信心是非常脆弱的好，那我们也看到了，川普政府有评估以这个地面部队来博取伊朗石油命脉哈尔克岛，在美国的情报上面也显示，伊朗近数周已经在岛上大幅的强化防御，不仅埋设了地雷，还有陷阱，甚至也增派了军力以及防空系统。那当然嘛，我是伊朗，我也是赶快部署啊！谁叫川普一直讲的那美国官员说啊，此类的登陆作战的风险很高，恐怕会导致大量的美军伤亡。华府对于内部是否推动这个行动也是产生了分歧。但是德意志银行有特别讲说啊，目前伊朗战争可能会削弱美元的地位因为伊朗允许用人民币来支付石油款项的船只通过赫姆兹海峡。那德意志银行的策略师他就说，这场冲突可能会侵蚀石油美元主导地位的催化剂，并且催生的是石油人民币。所以蛮多人觉得中国是伊朗长期伙伴，也是石油的最大买家。那土耳其跟埃及的外长有通电话，跟谁呢？是中国大陆的外长王毅那他特别讲说啊，中东线和平曙光，只要谈判和平就有希望。那目前在经济周刊的评论上面也特别讲说啊，中国的外交辞令虽然不能带来任何的突破，但还是有助于塑造一个大国的形象那论述也无时不在对中国的形象工程来提供助力。好，所以讲到了中国，我们也很好奇到底川习会是什么时候延到什么时候呢？现在白宫说啊，应该是5月14、15来访中。伊朗战争渴望会在这个时间之前结束。那当然呢，川普就会这个到来看习近平，习近平也会回访华府。那5月中川习会之前，是不是真的能结束这场战争呢？说啊，这个结束战争并不是川普一个人可以决定因为美国跟伊朗距离停火协议还有很大的差距。那德黑兰目前拒绝跟华府直接谈判。好，所以我们当然希望赶快结束，但是这场战争没有那么简单。好，我们先问介大使怎么看？现在其实川普是想要赶快结束了。本来川普事实上他在这个高市早苗到白宫访问的时候啊，因为日本记者提到日本跟中国大陆的关系的时候啊，那川普就透露说，我去中国大陆，我是要去中国大陆，可是会延迟1个半月。所以这个就是白宫4月14到15访中的这个时程表是这样子。5月对，正好1个半月嘛那这个川普在3、4天前，另外一次他的记者会里面，他说他可能4月就要去，不要等到5月中了。他说4月就可能会去，那他说都在规划。可见川普很想，他不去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战争，所以他事实上他是要急着去中国大陆的原因，很可能就要把这个战争赶快收了。那现在我们整体观察，这个现在川普打的如意算盘，第一要收。第二个伊朗要接受他的条件，可是伊朗现在策略是，你甭想，你开的条件我一个都不答应，没有一个答应。那为什么会讲说他对荷姆斯海峡有特别的国际法上的权利？因为川普说我要跟你共管国际荷姆斯海峡，对，那伊朗就说没有门，对，而且伊朗事实上在当时川普提出48小时的之前，他就已经对全世界宣布说，我荷姆斯海峡开放，只对敌对势力的船只不开放。
所以美国那时候威胁说你不开放的话，我就要打你的这个炼油厂，包括发电厂在内的能源设施，对不对？那伊朗就说，你如果打我的话，我除了要反击你拿什么，我要把荷姆兹海峡全部关闭。这个关闭是已经开放以后的关闭，也就是说关闭是美国造成的。所以在荷姆斯海峡上，其实伊朗的这个策略事实上我觉得步步都占到了上风。现在美国要跟伊朗分享荷姆兹海峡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把它过成他们两个变成什么监管，伊朗完全不但不同意，而且呢还要伊朗说将来这个海峡它有它特别的这个法律的地位，不管是要200万过一艘船还是如何，可是他现在就是往的，所以看起来川普所有的提出来的这个目前的这些需求包括川普3天前讲说我已经得到一个大礼，对，哇，一个大礼，大家都说什么大礼对，是跟什么核电厂有关吗？他说是跟石油、天然气有关。对，结果伊朗什么都没给，没有。所以伊朗现在策略就是说，现在是你求我，你就听我的。所以伊朗要的东西，如果美国川普还继续的在那边做他的单方的这个自己的美梦的话，白日梦。我想川普最后只剩下一张嘴了。对，他一直以来都只有一张嘴舰长。如果我们现在来看霍姆兹海峡的话，它其实是几乎等于是被封锁的，虽然有少部分的开放那也就是这个部分无法通过，那也就是这一些那个波湾国家的油或通通出不去，但是这个沙烏地阿拉伯它有个东西的一个油管，那这个油管呢可以送到红海，那也就是其实对，那这个。也就是说呢，我们讲到说，现在伊朗网开一面，然后他让大家走这一个曼德海峡这边出去。为什么说他网开一面？因为他可以找胡塞组织直接从这个也门这边打，但是他没有，因为他顾虑到了整个世界上的经济。但是呢，这个时候有人开始见缝插针了，那一个国家是什么？又是以色列。这个以色列呢，他这一个纳坦雅胡他说，他可以用这一个以色列来取代霍姆兹海峡，厉害了吧？他总是在大家意想不到的时候出招。他讲的到底是哪一条？他讲的其实也就是在2023年的时候 G20 里面所提到的这个印度以及那个中东到透过以色列到欧洲这个海陆联运。那他说现在你印度呢？那对不起，你可能没有要参加。那他现在就直接从沙烏地阿拉伯这里，然后到达海法，然后再运到欧洲，看到没有？他多会见缝插针啊！可是这个方式呢，我们来看到现在其实美国已经为了这一个霍姆兹海峡已经做了第一步了。也就是说，他在我们是看到上个礼拜的时候，他已经轰炸过这个地方。他为什么要轰炸这个地方？当然啦，炸弹从来不是浪费的。那他最主要的用意，也就是他要从这一个我们讲到阿巴斯港的这个地方攻击这里，然后从这里行政登陆，他才可以下卸美军的重物资啊！不然真的抢滩吗？真的抢滩，他又没有那个解放军的那个寨桥登陆舰，他又没有，所以他准备这样做。可是大家觉得只有一艘迪利波里号，加上这一艘的这个2栖全是那个够用吗？其实最近出现了另外一艘船，也就是我们看到远征机动基地舰这一艘。那它在我们看到3月23号已经通过新加坡海峡了，这一艘8万吨，那它不是去打抢滩的，它是作为后勤补给的，也就是刚刚邱毅老师讲的后面的全师号以及前面现在即将要到达的迪利波里号都可以透过这一艘船来进行整补，所以美国已经准备好大地面战。
哦，所以舰长的分析是认为美国已经有准备了。对，但我个人看起来，我觉得伊朗也有准备哈，因为伊朗也一直不断叫嚣，你只要敢用地面部队来入侵的话，我绝对会怎样怎样怎样哦，也有是去无回不断的有喊话哦，然后这都是警告啊。那但战场无情哦，我们看到其实最可怜、最辛苦的就是百姓。好，那我们要问邱毅委员，目前分析到这场战事哦，那当然有一些中国的因素在里头了，因为现在有分析到川习会，您怎么看？为什么中国跟俄罗斯在美伊和谈里面，它的角色非常的重要？因为现在美伊和谈的障碍在于双方没有互信，急的是美国，不是伊朗。但是美国姿态很高，过去骗人骗了2次的是美国，不是伊朗。所以美国要表现出他要让伊朗信赖他，可是美国又用所谓的强迫的方法，要伊朗屈服，接受他提出来的15点的和平协议，而管不住以色列，让以色列在里面搞鬼的是美国，也不是伊朗。就这种种的问题来说，你只靠沙特，你只靠巴基斯坦，真的是不够的，他没有办法搭起在谈判过程里面最重要的那一条叫互信的桥梁。只有谁可以搭起互信的桥梁？伊朗的革命卫队的发言人他的司令长官在昨天透露出来了，他说这场战争里面有2个国家帮了伊朗啊，一个是中国啊，另外一个是俄罗斯啊。代表他就是告诉你的嘛，要和谈，要谈判，要建立互信，要找这2个，你也要找这2个，中国跟俄罗斯出来做调人嘛。鲁仲连要选择，不是那么好挑的，随便阿猫阿狗都可以做鲁仲连，那就我们教谈判的人就不值钱啦。鲁仲连要去挑。现在只有中国跟俄罗斯，它可以扮演这一个美伊和谈的鲁仲连的角色，抓对了这其中的要点，谈判有可能就会露出曙光。那5月14号、15号，很可能川普就可以高高兴兴的、风光的到北京去跟习近平会谈。如果不懂得走这一条正确的路，那我告诉你，5月14号、15号，当川普到了北京的时候，他真的是吃瘪的，手里头连个谈判的筹码武器都没有，他怎么跟中国谈？好，那我们因为刚刚也看到了舰长有讲说，这个美国派地面部队的可能性很高，我们还是要再问邱毅委员，您觉得呢？美国的地面部队只局限于打通霍尔木兹海峡，或者地面部队它集中在一个岛跟一个港。那个岛叫做哈尔克岛，对，另外那个港叫做阿巴斯港，它目的就是这2个啊。可是问题是伊朗还有另外一个更厉害的一招，就是刚才我特别讲到的，也就是沙特，它的东面叫做霍尔木兹海峡，它的西面叫什么？叫曼德海峡，它连接着亚丁湾跟红海、苏伊士运河，也就是这2条如果都被封锁、都被掐住了，那能源波斯湾的能源就真的出不来了。但是现在只封锁了霍尔木兹海峡，伊朗并没有要他的小老弟胡塞武装连这个曼德海峡都封住哦。如果曼德海峡也封住了，那真的世界性重大的灾难式的能源危机就要降临了。所以现在伊朗留下了一个他可做也可以不做的一个谈判的筹码。